那你为什么还不生孩子了？我跟张璐还没有这个计划。那你们两个现在是不是还住在一起啊？是住在一起啊。那住在一起都干什么了？那个事情还做不做了？哎，那个事情杨倩你会报吗？那为什么孩子出不来呢？你看看，这就是我们之间的问题。在你的心里面住着一个幻想出来的儿子，他应该吃几块红烧肉，脸上的肉是横着长还是竖着长，什么时候要孩子，膀胱几点钟排水，你全部都设定好了。你为什么要锲而不舍地改造我呢？这么多年过去了，难道你没有发现吗？我并不是那个你想象中的儿子。你不是我儿子，你是谁的儿子啊？想在我这拍电视剧啊？泰坦尼铁达号啊？那能否麻烦您换条船？我这是火车。对不起，我就想找个地方透一口气。不要再搞我了好吗？好好好，不要再折磨我了好吗？ OK。 不要再侮辱我了好吗？ OK。 踏踏实实做到底好吗？好好。 OK 不 OK？ OK。 Хорошо不Хорошо？Хорошо。到底能不能做到底？到底是绝对做到。你呢？我到底了。哼！你跟他来这里干什么？我们能干嘛呢？车震吗？什么车震啊？火车震。火车不是一直在震吗？我们能干嘛呢？啊！我告诉你，我们俩到这儿来扔戒指，你能信吗？扔戒指？你把结婚戒指扔掉了？哎，是扔他的戒指，不是扔我的戒指。你把戒指扔了，怎么要得上孩子？哎，我说话你听得见吗？是扔，你不要再跟我讲什么孩子不孩子，你整天逼着我跟张璐生孩子，在他面前我要维护你，在你面前我要维护他。为了这件事情，我跟他不知道吵了多少次了。你以为我不想要孩子吗？那你想要吗？我想要啊，是张璐不想要啊。哦，果然是张璐不想要。他为什么不想要啊？他不想要不是说他真的不要，他是觉得我们之间还有很多其他的问题没有解决。什么问题啊？什么问题也不是你能解决的。那你能不能解决、啊、我能不能解决也不要你来管。我是你妈，哎，我不管你谁管你啊？你再管我，你再管我，我就去跟哪吒想生孩子。你敢你？哎，我说的是气话。我就知道你要跟别的女人生孩子，你。不行。从现在开始，在这个火车上，你跟我的距离必须小于10米。现在就小于10米。哎哎，超过10米！姐啊，你看你们现在都那么拼命的工作，这样下去要出问题的。什么啊？我都能感觉到了。露露啊，别让妈妈担心啊。开门！哎呀，你不行，这个不是不可能，脸都白了。不对，我觉得你们两个婚姻有问题。谁让你给他打电话的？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不要你管我们俩的事儿。我知道你们两个有问题了，我能不管吗？哎，这个就是问题，在你眼里所有的事情都是问题，我婚姻是问题，生产是问题，接不接电话，生不生孩子都是问题。我是一个活生生的人啊，我不是你养的宠物狗啊。哎，你疯了？你怎么可以跟妈妈这么讲话呀？对，我今天就是要大声说出我的心里话。我受够了跟你待在这个包厢里面，我受够了你的教导，我受够你的强迫症，还有你的疑心病。我告诉你吧，你做的小番茄全部是被我扔掉的，包括那个盆儿。你说什么？什么？我在火车上把你的小番茄顺着窗户缝一个一个塞出去，现在所有的小番茄全部躺在西伯利亚大平原上，变成了速冻小番茄。哎，你是不是被酒精烧坏脑子了？你跟你爸一个德行你。我现在知道爸爸为什么要喝酒了，就是因为你什么事情都管着他。
你管他吃，管他喝，管他调工作的事情，管他怎么穿衣服，管他怎么样交朋友，管他要不要喝酒。你闭嘴！你闭嘴！我记得很清楚，当年你冲到他的单位里面去，在那个广播站对着大喇叭跟所有的人喊：“你们所有人不要跟徐强交朋友，不要到我们家里来，不要跟徐强喝酒。”你当年就是这样对他的。你知道你爸喝完酒是怎么发酒疯的吗？对，他就是因为他压抑，他觉得他不自由不幸福。他不幸福我就幸福了。他根本不是喝酒喝死的，他被你气死的。你说什么？你滚出去，你走。你兴冲冲地拿着一份考卷回来，说你考了100分，结果看到家里乱七八糟，东西碎的碎，倒的倒。你问我胳膊上的伤是怎么回事，我告诉你是家里进了贼，你扔下书包就要去追，那时候你才7岁呀。其实哪有什么贼呀，我和你爸文化背景和家庭背景都不一样，我们俩确实过得不幸福。这件事你以前没有跟我说过呀。小孩子是看不到那么多的，你能看到他是你爸，但你看不到他是我丈夫。我和你爸多次我都想一走了之，但我一看到你就舍不得了。那天你跟我说，妈妈，等我长大了我来保护你，那一刻我就告诉自己，我这一辈子就是为你而活着。我知道了，虽然你是我的儿子，但你也有你自己的人生啊。我管你管多了，对不起。林间大雁起，一阵暗香来，一片红梅花儿悠然满山开。一直以来我们总是在争吵，可我们的出发点都是对彼此的爱，只不过这份爱是希望对方活成自己想要的样子，就像我对你一样。这6天的旅行让我明白，每个人都是独立的个体，每个个体都应该是完整的。爱不是控制和索取，爱是接纳和尊重。可惜我明白得太晚了。张璐，谢谢你为我做的一切，我会记住你给过我的所有的美好，我相信你一定会成为最好的自己，我衷心地祝福你。
冰箱里过期的牛奶我给你扔了啊，明天给你带点新的过来。嗯，好吧，你赶快回去吧啊。啊，我回去把我一楼的那个房间收拾出来，你要没事儿就过来住住，我陪陪你。一万，嗯，谢谢你啊。下个礼拜你陪我去给你爸扫个墓吧。电影里的意外是个小男孩，我的意外已经是个大人了。